瓜吉刚刚在上节目之前跟我讲，他最近在看身心课，是，但他今天忘了吃药就出门。哦不，所以，但是我要跟大家强调，就是说有些人会透过讲自己有身心科这件事情来达成两个目的。第一个呢，第一个就是说哦，我接下来所说的所有话，我都没有办法负任何责任，因为我心理有问题嘛，请你原谅我。所以我跟大家讲一件事情，没有，我不受这件事情的影响。如果我说错了就说错了。第二个，有的人会透过说这件事情呢去开课，然后或者是写书。那你不做这样的事？我绝对不会做这件事哦。不会用这件事情来谋取任何特殊的利益。呱吉哥哥你好，我有看你夹用屁股夹断50多根筷子的影片，我觉得非常的不可思议。我那时候拍完那支影片的时候，因为我那时候年纪大概差不多47岁嘛，我看到有非常多的女性朋友都有在下面留言说，我没有想过邱薇姐的屁股是这么好看的。因为这样，所以你的臀部被人家欣赏了。从那之后，我就对我的臀部变得非常在意。你知道吗？就是我不是一个很常做保养工作的人，但是问题，因为我是就是一个普通的中年男性嘛，所以你会涂保湿乳，没错，所以常常甚至我都会被 Q 说，哎，上台唱个歌啊，给大家听啊。结果我一看那个点出来的歌叫做《小苹果》，是你就跟着唱了吗？不是，你知道吗？这首歌是中国的流行歌曲，对。然后我觉得按照我平常的政治立场或人设，我唱了这首歌，如果传到网络上去的话，我铁定被骂爆，会笑死的。我当时想说，哎，我不能唱这首歌吧。而且那个时候呢，徐巧芯先上去准备要开始唱，他唱这首歌没问题，因为他政治立场符合这个条件。因为我看到两个民进党议员也上台，所以你就跟着唱了。我当时心想说，民进党都上去了，那我有差吗？我于是跟大家一起劲歌热舞。你是我的小啊小苹果。他应该会是我从这个节目开始到现在最早认识的一个人。哎呦，因为我以前非常喜欢跟我爸一起看《关键时刻》。好，你刚刚说你喜欢看什么节目？《关键时刻》。关键时刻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呀。关键时刻就是一个从母胎讲到元宇宙的节目，对，然后伟汉哥也一直出现在节目里面。那我其实很想知道刘宝杰哥啊是什么样的人。你要问宝杰哥的事情，等一下我们换 LINE， 我再偷偷告诉你。节目上的事情不要讲太多。你在问政治人物这些问题的时候，问一些很苛刻问题，会不会说就是后面私下要去道歉啊什么的？因为怕说会不会得罪他们？那我现在举例给你听，你就懂了哈。比如说，等下你只有10秒钟哦。OK， 马英九他要去跟习近平见面，可是他说他不会这么做，我就问他说，你是不是违反了你的承诺？他就回答说没有，因为那不是在大陆，就讲完了。嗯，所以我不会讲说，你很无能，我不会去呛他，你不要把自己变成事件本身。谢谢。啊，这一题结束了。好的，谢谢。究竟是不是各个党的待遇差别的关系，所以才一直跳槽呢？真的吗？有这个关系吗？我比较可惜就是。等我跳槽到国民党，国民党党产已经被没收了。跳去了一个没钱的党，这听起来蛮伤心的。委员您好，我在网上找到一张图片，哦，好开心的感觉哦，好开心。我来抓了一蛋。对对，这是您在2020年的时候对激进党的陈柏惟进行锁喉攻击。这个时候是因为他跟我们的一个委员冲突。然后我们那个委员被他过肩摔，叫做郑天才，他年纪比我还大，然后我就看不下去，我说啊，你在欺负老狼，好吧，啊，我就来逮到兄弟们上啊！对对对。